日本股市近年成為環球資金焦點，微牛證券有限公司即Weibo交易平台擁有者 Weibo Corporation 之子公司，今日宣布即日起正式開通日本股票交易服務，支援香港投資者透過 Weibo HK 買賣東京證券交易所上市股票及 ETF， 進一步完善其全球市場佈局，為本地投資者拓展更多元化的海外投資選擇。香港投資者現可透過 Weibo HK 獲取日本經濟新聞社集團旗下 Quick 金融新聞服務。該服務每日提供專為投資者而設的日本股市即時資訊，內容涵蓋大市焦點、個股動態、業績快報、企業基本面與經濟政策等，覆蓋範圍全面，有助投資者從宏觀與微觀層面把握日本市場脈搏。Weibo HK 將 NQN 的專業金融資訊無縫融入交易平台，讓客戶在同一 App 內既可獲取高質素市場資訊，亦可執行交易，打造資訊加交易一站式投資體驗。此舉進一步強化平台在資訊支援方面的競爭力，協助香港投資者在日股持續升溫的市況下，更高效地捕捉海外投資機遇。